什么叫做非典型患者呢？其实呢，我们说一下典型的睡眠呼吸暂停的患者是什么情况呢？典型的睡眠呼吸暂停患者，实际首先他是一个大胖子，要不就是下巴收缩的，或者下巴小的，或者说是鼻子不大好的，基本上以肥胖人群居多。然后就是他的症状特别的明显，比如说白天犯困，上午10点9点他就感觉到白天精神不是特别好，还有就是夜尿频繁、高血压、胃食管反流，包括血糖高，早上起来脑袋晕、脑袋痛，这些都是睡眠呼吸暂停的典型症状。非典型症状是什么情况呢？这个人是个瘦人，是个瘦子，肚子都没有，人很清瘦，但是打呼噜很重。你要看报告的话，可能这个报告也是一个重度。这种人呢，他实际上就属于非典型的非典型患者。这种人要不要戴呼吸机？我认为这个事情，首先我们要承认一点，每个人的身体情况是不一样的，个体差异性千差万别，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，要根据你自己的情况。基本上我们这边的用户，我比较乐于推荐呼吸机的人，一般来说是典型用户。典型用户症状很多，症状非常严重，戴了呼吸机以后能够迅速的改善症状，给他带来一个全新的感受。这种用户其实我是优先推荐使用呼吸机的。非典型用户呢，这类情况不多，这类非典型患者实际上不算太多。我的建议是3个字：不紧急。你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决定。如果说你感觉确实想从微观也好，宏观也好，完全的改善，那你就考虑个呼吸机，戴个呼吸机。如果说你这个人还是一个比较敏感的人，觉得戴呼吸机这个头戴了、面罩特别麻烦，那你就再等一等也无妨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现在这个呼吸暂停实际上对身体的影响并不是特别的大，或者说呢基本上没影响。还有的人就是说他自身的代偿能力还不错，这种情况我认为不要太紧急的去用呼吸机，从思想上不要太焦虑。我们前2天就碰到过一个用户，50多的人，打眼看上去跟个40多的人一样，面色也好，头发也好，根本就不像50多的人，而且有很好的运动习惯，但是监测报告看下来是一个重度。怎么办？我给他建议是好好跟爱人商量一下，自己也好好思考一下，要不要用呼吸机。因为他症状几乎是没有的，白天精神非常好，夜尿、高血压，高血压稍微有点临界，但这个程度在50多岁的人临界高血压，我认为也非常的好了。因为高血压说穿了本身是一个算是个老年疾病。总体来看，非典型患者首先他就不是个胖人，症状也很少，或者症状很轻，或者症状压根就没有。这类用户你好好考虑一下。呼吸机的建议呢，就是不紧急，不大紧急。如果想用 OK 也可以用，健康意识很好，觉得备个呼吸机也没有问题。如果觉得很敏感，觉得有束缚感，你再等等也没有关系。呼吸机这个东西你要客观的去看它，身体的情况是太复杂了，我们人类对自己的身体其实都远远不大了解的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谢谢。